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，请写出下列数列的前五项。哦，就是说第一小题啊，哈，它首项是二，公差是第，公差是十，那这是一个等差数列的前五项是多少？那我们知道 A 一哈是等于二，那 A 二多少 ？A 二就是等于哈第一项加公差就十二。好，那这个第三项我写在这里哈，第三项就 A 二加十，二十二，那 A 四是多少？再加十，三十二 ，A 五再加十，四十二，所以这是它的前五项。好，那再我们看呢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呢首项是十三呐，公差是负五，那么第二项的话哈，就十三加负五，就八，就减八的意思，减五的意思啊。第三项再减五就三，第四项再减五的话呢是啊，是负二，第五项再减五是等于负七啊，所以是十三八三负二负七。